好，观众朋友，欢迎您收看《焦点访谈》。首先呢，介绍节目反馈。昨天《焦点访谈》报道了江苏宿迁宿豫区有的学校呢用不合格的车辆接送学生的问题以后，宿豫区立即整改。一是立即停运所有不具备运行资格和条件的车辆，排查道路的安全隐患，加固和修复会车点、拐弯处，确保校车安全行驶。二是安排财政资金1000万元购置标准校车，确保在1个月内到位，让全区的中小学生都能够坐上安全可靠的校车。三是呢，在新校车到位以前，调剂其他符合要求的车辆到各乡镇接送学生。说到这儿呢，我们觉得为学生的安全呢松了一口气。但是这件事儿受益的不仅是当地的学生，对其他地方也是一个提醒，因为很多地方都有类似的校车之困、校车之难。但是只要我们心里有孩子，办法总比困难多。好，我们再来关注今天的节目。今天上午，位于山东章丘市的保利民报济南科技有限公司发生爆炸事故，现在已经造成多人死伤和失踪。由于现场情况复杂，救援难度比较大。记者在现场看到，在爆炸地附近散落着被爆炸震碎的玻璃和碎石。据现场人员介绍，一个传达室已经全部震碎，一栋水泥建筑的北墙已经全部倒塌，东墙也已经有1/3倒塌。目前有数十辆消防车、救护车和挖掘机正在现场实施救援，伤员正在陆续送往章丘市人民医院。那么刚刚呢，我们从这个救援指挥中心那里了解到了一个最新的数据，就是说今天早晨啊，今天上午10点多钟发生这个事故的时候，其实是有34人在这个厂房里面工作，但是在它的外面呢，还有8名这个工人在进行其他的工作，所以这次的爆炸事故一共是造成了42人被埋。截止到今天下午的4点钟，一共是有31人被找到，但是其中有12人死亡，现在19人是受伤，已经被送到了附近的章丘市医院进行救治。现在呢，仍然是有11个人呢，现在是下落不明的。今天呢，刚刚我们也从这个附近厂房工作的一些工作人员那里了解到啊，34名工作人员是在今天早晨的7点钟进入到这个车间里面开始工作的。事故发生在上午的10点50分左右。大部分在这个里面工作的人呢，都是一些年轻人。现在仍然是有11人是下落不明的。据初步了解，发生爆炸的为炸药生产车间，现场仍有遗留炸药，这样的不确定性增加了救援的难度。因为这个施救的面积比较小，所以现在我们能看到的其实只有这个铲车和吊车在这里工作。那是因为这些墙体呢，全部都是这个钢筋混凝土结构的，它全部倒塌了之后呢，重量非常大。那么要想尽快的施救工作，只能用电焊这种东西呢去切割它。但是现在这个爆炸的现场仍然是残留了大量的炸药，所以工作人员没有办法用这种带电的工具去解救，所以现在只能用比较原始的这样一块一块的将现场的这个墙体给吊起来，所以这个施救的进度呢是比较缓慢的。尽管难度很大，救援工作仍然在紧张进行中，事故原因也在进一步调查中。我们也看到了有医护人员、有救护车，他们已经打开了这个绿色的通道，所以呢，一旦是搜救出来，这个工作人员会及时将他们送到这个就近的医院。那么至于说这一次爆炸的事故，到现在呢，目前没有一个明确的说法，因为34名工作人员现在的情况都比较复杂。那么这一次爆炸的威力为什么会那么大呢？大家可以看一下我所在的这个现场，它其实是在一个盆地里面的。我们可以看到这3层楼，2层是在地下，所以说它就相当于是在一个小闷罐里面发生了一个爆炸，它的威力呢没有办法及时的扩散出去，所以就造成了这次这个楼房坍塌的比较严重，被埋的人员也比较多。现在事故救援呢还在进行中。保利民报济南科技有限公司是民报器材定点专业生产厂家，公司在章丘市曹范镇的新厂址呢约有1000多亩。虽然事故原因还有待调查，但是这也在提醒我们，无论什么企业、什么时候，安全管理一刻都不能放松。信息泄露，花样翻新，我们该怎么办？看好的孩子很快就能得到的，推销奶粉呐，推销那个什么胎毛笔，对，发光了给人看一下。不知道你有没有想过啊？当你上网的时候，有的人不仅知道你是谁，还能知道你的电话、你的年龄、你的收入、家庭住址、上网习惯、人在哪里，
甚至还知道你的账号和密码。这种信息泄露太可怕了。我们在以前的节目中多次报道过公民信息泄露的案例，参与犯罪的很多是掌握着信息的国家机关或网站的内部人员。今天我们要关注的是公民个人信息泄露的另外一种途径，那就是不法分子利用技术手段窃取信息。段辉是北京市海淀区聂各庄卫生院的一位牙科医生。今年3月，为了参加医师资格考试，他登录了报名网站，按照要求填上了自己的个人信息。没想到，从这一天开始，一些陌生的电话便时常不期而至。基本上就是打电话过来询问是不是需要参加一些那个培训班或者报告班，还有一些就是可以告诉你可以改成绩，或者花多少钱让你保过。大概会收到多少短信或者电话呢？可能一天能接到4、5个。段辉既愤怒又烦恼，可是对这些骚扰又毫无办法。主要是想被扒光了给人看一下，自己所有信息他们都能得到，包括自己最私密的一些邮箱啊、电话这种信息，所以说感觉一点保障都没有。张冬梅，一位年轻的妈妈，也有过同样的经历。前些天，张冬梅在一个网上商场买了1箱牛奶，没成想买了之后，她就陆续收到一些从未打过交道的牛奶经销商发来的短信，目的只有一个：推销牛奶。觉得他们是了解到你的信息了是吗？对，不仅了解，而且非常准确，就非常准确的知道我曾经买过牛奶，还是曾经在这个商城上买过，所以我就知道了，一定是泄露我的信息了。考虑到平常经常只有自己和小宝宝在家，张冬梅觉得这样被陌生人骚扰很不安全。我觉得挺恐怖的，还是因为我在这个网站还得问我家的地址、电话、门牌什么的，等于是很多陌生人都会知道我住在哪儿、我干什么、我多大以及我家里这等等等等的情况，就是我不知道我的信息会被再次转卖出去，最后不知道谁会拿得到了。段辉和张冬梅的经历对许多人来说都不陌生。一家媒体进行了一项有3000人参加的民意调查，结果显示，有70%被调查者遭遇过个人信息泄露，并因此受到骚扰。黑广告啊，什么骚扰的这个短信啊，那真是每天都有，卖房子、卖车的。你假如我买了车了，一些大的保险公司就都会给你打电话，就是说你的车跟你的电话、姓名、你的车号都很准的。对，刚有了孩子，他立刻就是你很多信息你都不知道他们怎么获取的，很快就能得到的。他们这种什么推销奶粉呐，推销那个什么胎毛笔。采访中，记者发现，多数人并不清楚骚扰自己的人是通过什么方式掌握自己信息的。在没有因此而遭受严重损失的情况下，他们大多选择忍耐。你有试过想去搞清楚自己的信息是怎么被泄露的吗？我就觉得太麻烦了吧，也没有大用这个。受到这种骚扰，你会做什么吗？无奈，找谁投诉去啊？无奈，忍耐。的确，当人们面对这些层出不穷的骚扰的时候，谁也没有太多的时间和精力专门去对付它。而利用这些信息的不仅是商家，如果有不法分子盯上它，就可能会带来难以想象的损失和伤害。在辽宁省辽阳，就有这样一位老人蒙受了巨大的损失。77岁的罗文礼老人是辽宁省辽阳县黑牛庄村的村民，因为儿子做些生意，罗大爷手头比较宽裕。有一次，他通过电视购物购买了一些收藏品，哪想到噩梦却从此开始。这之后呢，可能这个信息这个手套各个收藏单位都知道就注入过联系和田玉之类的产品，然后就是金币。原来自打上次买了收藏品，罗大爷的信息就被一些卖收藏品的机构拿到了，分布在全国各地的商家纷纷打来电话，都是想让罗大爷购买自己的收藏品。这1年来的能有100多个吧，有，天天来。现在还有呢。其中一家名叫北京精锐收藏品中心的工作人员劝说罗大爷，他们的纪念币很有收藏价值，而且可以货到之后觉得满意再付款。罗大爷动了心，让对方先把货寄过来。我打开眼看里头是证书，是公证的，是专家的这些文件全都全，
在这之间我瞅着那个东西挺好。于是罗大爷陆续从这个公司买了7件藏品，共花了将近30万元。这时这个公司又打来电话，说只要再买2件藏品，他们就可以专门为罗大爷办一个拍卖会，这一拍卖就能净赚100多万。于是罗大爷又在他们的劝说下买下了2件藏品。结果呢，买完了呢，办会啊还要3万，到后来又一步，怎么办呢？你还缺这个手续，缺这手续呢还得处理，还得交款，你还得办理拍卖证，拍卖证还交款。就这样，为了办这个拍卖会，罗大爷被拖进了一个无底洞，一次又一次办各种手续，每办一次就要打几万块钱。可陆续打了20万元之后，拍卖会还是没有召开，罗大爷终于觉得不对劲了。2012年8月，罗大爷向辽阳县公安局报了案。我们发现这些收藏品所附带的公证书是假的，收藏证书也是假的。然后呢，我们又对这些金银币也进行鉴定，同样证明他们这些金银币没有一点金银的含量。就是全部是假货是吧？全部是假货。办案民警通过汇款和取款记录，确定犯罪嫌疑人位于北京，于是成立了专案组，奔赴北京。在北京警方的配合下，将犯罪团伙34人全部捉拿归案。这些就是我们随想扣押的鉴定证书，可以说一把一把的，想要多少有多少。伪造的哪儿的鉴定证书呢？你想要哪要哪的，中国收藏家协会的，中国人民银行的，中国邮政总公司的，什么都有。这叫他们经常推销一种熊包金币，从外观看，做工也比较精美。收藏证书非常齐全，但是呢，这里头不含任何的一点金和银，进价也就几十块钱，他这一套的话可以卖到几千块钱，翻了好几百倍啊！利润是相当的惊人。现在呢，已经查明这个犯罪团伙在短短2年的时间里就作案5000多起，诈骗3000多万元，实在是很惊人。这样一种看起来很简单的诈骗手段，为什么能屡屡得手呢？因为这些被诈骗的对象都是经过认真挑选的，都曾经通过网络或电视购物买过收藏品。那么他们为什么能被准确定位呢？记者来到辽阳看守所，看到了一个犯罪嫌疑人。陈某毕业于北京某大学计算机相关专业，曾被国家工信部认证为国家信息技术紧缺人才。就是这样一个高材生，在本案中利用他的黑客技术，侵入到各大物流公司的网站，打开后台数据，搜索出那些收藏品购买者的信息，然后交给他人进行电话诈骗。破解了这些网站之后，看到的信息，您得到的是就是准确到什么程度呢？就是它就是精准的信息，本身就是精准的。有多精准？就是举个例子，比如说是张三，电话号码是123456788，地址是比如说是北京市海淀区某一个路，或者是门牌多少。找到收藏爱好者的信息，有针对性的进行诈骗，是实施此类犯罪的重要一环。那么，作为本案的关键人物，陈某又是如何能窃取到这么多准确的用户信息呢？你入侵一个网站一般会用多长时间？如果是相对比较简单的话，就很快的，就是可能是在几秒钟、几分钟都不等。那你觉得是因为你的技术水平比较高，还是因为这些网站存在着一些安全隐患呢？我觉得也不是我水平多高，但是我觉得国内的安全还是相对比较低一点。国内主要是强调的就是说快、短平快，讲的短平快，就是说我在有限的时间能够迅速的就把这个东西用得上，没有进行一些安全措施的保护，所以说就容易产生一些漏洞。通过这3次专项行动呢，全国一共抓获了4000多这个侵害公民个人信息的犯罪嫌疑人，破获了这个暴力追债、敲诈勒索、电信诈骗等等下游犯罪呢1万多起，还缴获了呢被出卖的公民个人信息50多亿条。分析起来啊，公民个人信息泄露的原因很多，比如一些网站在介绍过程中追求短平快，为节省成本，加密处理过于简单，有安全隐患。
再比如相关的一些法律法规比较分散，缺乏标准和尺度，执行上有难度。另外，侵犯个人信息的途径多，手法隐蔽，固定证据难。虽然保护个人信息难度大，工作多，但是如果管不住，不仅会影响人们的个人生活，还会危害我们的社会安定，甚至是国家安全。如果今天我们不能撑起个人信息安全保护的大伞，明天我们每个人都可能是受害者。好，感谢您收看今天的焦点访谈，再见。